小伙伴们注意看，新闻版本更新了，沉睡的鲸龙来到了蛋仔岛，所有玩家都在开心的庆祝沉睡的鲸龙来到蛋仔岛。但是我要告诉你们，不要再开心了，不要再开心了，因为沉睡的鲸龙来到了蛋仔岛，却让我们所有蛋仔玩家永远失去了两个道具，你们知道吗？首先来看所有蛋仔玩家永远失去的第一个道具，它是一辆黑色自行车。如果你还记得这辆黑色自行车，那么请为被删除的它点个赞吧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黑色自行车蛋仔是可以骑乘上它的，在骑乘上它以后，蛋仔的移动速度就会变快，蛋仔就可以在蛋仔岛上急速狂奔，并且黑色自行车的车后座上也可以载上我们的蛋搭子，一起在蛋仔岛上急速狂奔，非常好玩。而曾经黑色自行车道具所出现在蛋仔岛的位置就在摩天轮的正下方，可是这一切随着新版本蛋仔岛的更新，我和学姐发现在摩天轮的正下方已经没有黑色自行车道具了，它被删除了。对了，小伙伴们，你们是关注不了我的，因为我设置了只有蛋仔大神才能关注，不信你可以试试。Later. 再来看所有蛋仔玩家永远失去的第二个道具，它是一辆小猪摇摇车。曾经蛋仔站在小猪摇摇车上，车子就会启动前后摇摆，可好玩了。我到现在都还记得曾经小猪摇摇车所出现在蛋仔岛的位置，也是在摩天轮的正下方。可是我和学姐发现，随着新版本蛋仔岛的更新，在摩天轮的下方也已经没有小猪摇摇车了。所以说小伙伴们真的不要再开心沉睡的鲸龙来到蛋仔岛了，因为我们所有蛋仔玩家永远失去了两个好玩的道具，他们分别是小猪摇摇车和黑色自行车，我真的好伤心难过呀。